你对我很重要。我要飞到天上去。真有意思。这上面果然更看得清你。果真是喝醉了呀，快下来，别让那树枝划了你荣冠中原的脸。我不，我就不。那你就在上面待着吧。子元，陛下对我功课考察甚严，我不能同你一起玩耍。殿下为何不能随心活一次？书中是有颜如玉，但目光若只囿于几页薄纸，又如何能看到更广阔的天地呢？天气这么好，殿下不想上来看看京城的春色吗？子元，随心而活是你告诉我的，那时候我没有爬树，我错了，我应该听你的话。殿下可看清楚了，我可是任安乐。任安乐，我认识你，你和子渊一样，都不会违背自己的心意活着。即便我今夜没有设宴，你还是会同我去。那既然如此的话，殿下为何要答应我的要求呢？因为我希望你开开心心地陪我去。我更想让你知道，你对我很重要。我的身边需要。殿下，你是不知道，你昨晚已经上树了。我上树了。嗯。你确定？看出这种事的人是我，不是然乐。这满园，还有谁的酒量比您差？您还真是一坛酒的。荒唐。我昨天在宴前不是嘱咐过你要对我多加照看的吗？昨天我也喝醉了，忙着和院进聊天去了。这个人安乐便一点也没醉。哦，说起这个安乐姐，她可厉害了，非但千杯不醉，还对烂醉如泥的您照拂有加。昨夜啊，我是第一次看到任大人那么像个大人，您那么像个小孩。我居然在酒后成了无理取闹的那个。殿下，昨夜您酒醉时，安乐姐有没有乘人之危啊？难道殿下想与安乐姐发生些什么？你荒唐，满脑子酒色。去把昭明文选抄一遍。去。哦。这么一来，又要被那个人安乐给